你好，我是关山翔。我知道我已经死了，死亡以后我与 A 股融为一体，我将化为氧气追逐 K 线的上涨下跌。在我闭上眼之前，看到了几个时代的交易员，尼弗摩尔、格雷厄姆、肖远、刘强、托马斯尼，业内一直在讨论我的死亡。我生前站着下面来的使者，他们说我年纪轻轻为什么就选择结束一切。原来下面的人也喜欢八卦，但我相信无论身处何种阶级的你们也会好奇我为什么会选择在今天结束一切。而这一切的一切还得从90年代说起。那时我12，我从12岁开始就跟随炒股的父亲进入了交易大厅，跟着我的父亲，我听到了巴菲特的名字，我迷上了价值投资。经过孜孜不倦的阅读，超前的眼光让我看到了中国房地产的未来。果然我的眼光总是不错，我在地产股上面赚了很多，我在28岁便实现了财务自由。我想我应该比绝大部分都要成功吧。后来我认为投资不过是一场游戏，只要将人性看透了，将规律掌握了，便能将财富赚到了，还能将理念传承下去，便能实现自己的投资理念，穿越百年。那时我可能会被巴菲特邀请与偶像共进晚餐。在我最意气风发的几年，我萌生了想要将自己的经验传授给他人的想法。我出了一本书，书名我记得好像叫传世投资。哦，抱歉先生，我刚来下面，记性有点不好了。哦，先生，你是想问我为什么要将书名叫做传世投资吗？啊，这个嘛，原因也很简单，正如其名，我想将自己的投资理念永世流传下去。毕竟投资即人生修行嘛，股票投资的本质就是人生哲学的修行，是践行价值的投资之道。什么？说是我怎么失败的吗？其实失败也很正常嘛，错不在我，错在我选错了市场，选错了赛道。我记得是2017年的1月份，我在恒大5元的时候选择重仓，短短不到1年的时间就实现了翻倍，而这让我更加坚定了自己选择的道路。2018年我选择坚定房地产方向，我认为它一定能够翻倍，所以我又重仓了恒大。我认为房地产现在处于绝对的价值洼地，高层后续对房地产的政策是不会停的，对房地产的扶持也不会止的，因为国内 GDP 的 30% 都是地产贡献的，高层又怎能眼睁睁看着自己的亲儿子被葬送呢？我肯定可以通过这笔投资将自己的名字载入史册。可惜事与愿违，我错估了这次高层对房地产动刀的决心，针对房地产的政策一条接一条，许家印也被禁足在了北京城，我管理的基金亏了 60.5%。 生平第一次我有了想哭的冲动。请相信我先生，这样的亏损足以摧毁我曾经对价值投资的信仰。在我基金回撤最大的那天，精神差点错乱的那天，我的喉咙里涌出了一股很苦的味道。百年前的尼弗莫尔好像就站在我面前与我对话，他说，你的心乱了，你犯了所有交易者都会犯的错误，过分相信某一种交易体系。我不知道应该怎么办，但我知道现在的人们会说我是个赌徒、投机客、荒诞、愚蠢。可我还知道，不论是投资还是投机，一切都取决于心态。如果一个人的心态是投机的，即便他将钱存在银行拿利息，那也是投机，只不过投机的金额比较小，投机与风险大小无关，只看自己对钱的态度。我不是一个合格的投资者，我的投资都失败了，但这一切都不是价值投资导致的，是我生错了时代，来错了市场。我生在一个充斥投机客的市场，一个充满投机氛围的市场，我生在一个对上市公司审查不严苛的市场，一个违规只需要罚酒3杯的市场，一个财务造假只需要几十万便能解决问题的市场。我生在一个不适合做价值投资的市场。哦，先生，请不要用可怜的眼神看着我，这不是一个赌徒的忏悔，也不是一个投资者的悲鸣，这是一个股民最后的呐喊。是的，我现在的身份是一个股民，这是一个股民的呐喊，一个正身处于下方股民的呐喊。即便身处下方，依旧烈日当空，所以我热，多日不眠，所以我困，价投已死，所以我去。先生，我不隐瞒我当下最真实的体验，或许世俗会说你先找找自己问题吧，甚至我不应该有丝毫责怪市场的意思，
可我为什么要让别人指手画脚呢？我的人生在以价值赚的第一桶金开始，以价值亏光所有结束，但我亏掉所有不是价投本身带来的，是市场带来的，是病态的市场。而在人生的最后一个小时，我想到了小时候，父亲带着我走进交易大厅，那里熙熙攘攘，那里人头攒动，那里是人间炼狱。我走在遍布星光的夜空，感受到了宇宙的温柔般的冷漠，正如此时此刻，我感到无比舒适，这是解脱的味道。先生，不论你愿不愿意听，但我都必须说，我过去是幸福的，现在也是幸福的。我的死亡会唤醒无数投资者，因为价投已死。